毛驴栽蹄有多难受？牲畜交易市场今天早上刚刚到来一车毛驴，其中一头非常的显眼，走路一瘸一拐的，看着都难受。它就是视频中这头长着2只栽蹄的毛驴，不得不说，真是看着都疼呀。人家都是蹄子朝前，可它却是蹄子朝后。修蹄师傅看到后也是毫不犹豫的就开始给毛驴进行修蹄工作了。不过由于长时间的栽蹄行走，可以看到现在毛驴的蹄子已经硬得跟石头一样了，就连老师傅用了几十年的宝贝大铁铲都铲不动了，只能先用大钳子打开一个豁口了。师傅说，由于长时间的挤压，现在毛驴的蹄子已经全部长在了一起，蹄子里边都已经碎掉了。说明白一点，就好像人们得了灰指甲是一个道理。如果正常的修蹄子，毛驴是不会有任何的疼痛的。不过现在这种情况进行修蹄，毛驴肯定是会比较痛了。不过这种情况也是必须要及时进行修剪的，要不然后果真的不堪设想。可以听到在修剪的时候，毛驴也是疼得嗷嗷直叫。不过也没有办法，师傅只能一边安抚着毛驴，一边尽可能的加快修剪的速度，以此来减少毛驴的疼痛。画面中能看到毛驴此时的蹄子都已经严重变形了，直接成了4方形。真不敢想象它来之前跟着主人是遭受了什么，真是心疼毛驴3分钟了。过程中，师傅还给毛驴进行了正骨，尝试以后，师傅说问题还算不大，修理完以后应该就可以恢复正常的走路姿势了。很快，第1只栽蹄就已经修理完毕了。紧接着来看看第2只栽蹄用大铁铲能否铲得动吧。师傅试了一下后，直接说不行，还是得用大铁钳呀。师傅说，出现这种情况都是驴主人的不注意和长时间的不修理蹄子造成的。在正常情况下，毛驴一般是1到2个月左右就要修剪1次蹄子的，这样才能保证蹄子和腿的健康。能看到，就算用大铁钳都如此的费劲，这之前的驴主人也真是让人无语了。全程毛驴疼得一直叫个不停，真是太可怜了。好了，到这里2只栽蹄就全部修剪完毕了。可以看出来，毛驴的蹄子已经恢复正常了，以后它又是驴棚里最靓的仔了。各位看官，你认为师傅的修蹄技术怎么样呢？欢迎评论区留言讨论。